啊，各位，咱个来继续吼，因为剩了50分尔吼，惊讲袂了。啊，无我个故事还阁真济啦吼，嘿，我是黑名单吼，啊，转来，我是偷渡转来吼，啊，结果去哦，迄当时李登辉咧做总统吼，去判一年呢，普通偷渡是。判5个月、6个月，吼，啊，一颗罚金，无代志，钱交交咧，无代志，结果甲判一年，啊，先啊甲判一年，我想是要甲报迄个鸟鼠仔冤啦，哦，你刺杀蒋经国遐吼，已经超过20年的追诉期，伊无度甲算数咧，啊，所以就啊算落即条咧，吼，甲判一年，啊，判一年，我想讲，我倒来故乡，家己的所在，哪有做无做啊？应该是袂关呢，啊，结果真正搁啊掠关呢吼。啊掠关，我伫台湾要关3个角呢吼，一年关3个角，开始甲掠去台北土城，吼，啊土城，我是判一年含一个杀人的吼，重刑甲关做伙。啊，我来抗议咧！我讲你疫情是安怎办的安尼吼？那重刑犯甲轻刑犯难难做伙，吼、哦？安尼袂使，我要要求一个人一间房安尼。伊讲无啦，阮都无遐济，迄个牢房互你啊！啊，你搁一个人关一间吼，啊，你若自杀的时阵，伊嘛歹交代啊！我靠呀，我自杀要怎啊？啊，所以我要求吼。伊即马就甲我讲，啊好啦，啊无高雄燕巢吼，有只燕巢来吼，遐、哦、有一个所在会当一个人一间安尼吼。我想讲，啊，互你关到台北甲燕巢相共啊，嘛拢无自由吼、哦，关倒相共。啊，我讲好啊，无甲驶燕巢，所以甲就甲徙去燕巢，高雄燕巢，哇、哦，一间偌大间个呢，已经是咧关10几个人个款。啊！但是伊内底吼，可能日本时代的厝或啥，迄地板是擦的拢烂去啊！哦，有咧惊无小心会落来迄种吼、哦。我想讲好啊，一个人吼无差啦吼、哦，啊，食饭饱啊，搁会当住内底安怎行来行去安尼啊，就伫遐住。啊，了伫迄个所在，甲听讲，台湾有所谓的外亚干，啥物叫做外亚干呢？感觉内底吼无围墙啦吼，啊感觉内底佫会当周休二日啦吼，你通请假出去吼，别人礼拜请假出去，啊佫恁兜的人会使来甲你看呢，吼、哦，安尼就袂歹啊，安尼我来请看觅，我内底各自讲啊，你这案件可能袂甲你准啦吼、哦，你这反国民党袂准，我、哦、啊不管啦，我请看觅较吼，请了佫有准的吼。哦啊，所以甲徙去台南的山上，还有一个外亚干啦吼。啊，咱知影淡薄嘛，一个外亚干吼，伫花莲迄个主场吓，还有一个外亚干吼。啊，所以台湾我一年要关3个干吼，这是即个故事啦吼。啊，佮印度还佮一段故事吼，但是咱转来即个咱的主题啦吼。啊，我即马是咧讲，咱台湾自1920年代吼，甲即马嘛长期，都要100年啊呢吼。啊，咱台湾遮济人拍拼牺牲吼，啊，包括在座各位吼，啊，台湾的地位啊，拢无改变，依然拢相共吼。啊，到底是为着安怎安尼吼？啊，台湾就是讲1920年代吼、开始对即个日本的统治吼、开始，但武装的抵抗啊，变作迄个社会运动吼、啊，咱知影1895年吼。啊，台湾割予日本的时阵，
开始呢，1895年开始就足侪武功抵武装的抵抗啦吼，啊，包括最近迄出电影吼，赛德克的迄个电影吼，武侠事件吼，迄嘛是一种抵抗吼，迄种武力啦吼，啊，但是2000年代开始转入去啊社会运动吼，啊，希望借由即个社会运动。来改变台湾人的这个处境，台湾人的命运吼。啊，1920年，吼、哦、有一个新民会吼、哦，在东京成立吼、哦。啊，当然这个背后是林献堂先生吼、哦，咱台中武峰林献堂先生的这个支援啦吼、哦。啊，新民会进行这个70年代。伫世界各地，台湾同乡会吼，拢是一挂留学生啊，家己组织的安尼吼。啊，1921年吼、哦，有一个台湾文化协会，啊，这嘛是蒋渭水先生啊，林献堂先生吼、哦、啊来组织的领导的吼、哦。啊，咱知影文化协会初期吼、哦、啊办一挂训练吼，学员的训练。啊，第一期、第二期，啊，我最近去参观这个武峰林家吼，有一个博物馆吼，哎、啊，内底相片阁有台湾文化协会第一届、第二届的这个训练吼，都、啊就是伫台中武峰吼、啊、林家的这个所在安尼。啊，1922年呢，有一个台湾议会基层同盟会吼。啊啊，这是原来林献堂先生领导的吼，啊，这就是要求台湾人会当参与伫日本统治时代的政治吼、啊，要求这个会当去参选这个参议会做参议员啦。啊，1926呢，有一个台湾农民组合吼、啊，啊，这是屏东这方面吼。啊啊，赵刚干健吼来领导的安尼。啊，台湾这个文化协会呢，伫1927年分裂吼、哦，啊，迄当时有所谓的右派、左派的想法吼、哦，啊，袂下分裂吼、哦，啊，所以分裂了后呢，啊，有个人做这个台湾民众党吼、哦，啊，这是台湾政治史内底第一个台湾人的政党吼。哦啊，1928，台湾共产党吼，伫、哦、上海成立吼、哦。啊，1930年，有一个台湾地方自治联盟，就是林献堂先生、蔡培慧先生吼、哦、来领导的。啊，主要是要求台湾人吼参与即个地方的诶自治，会当参与地方的选举安尼。啊，所以即个社会运动呢。是主要要争取台湾人的参政，吼、哦，参政权，啊，唔是讲要划啊，台湾人要独立建国安尼，吼、哦，因为迄当时台湾是日本的这个殖民地，是日本籍，吼、哦，啊，伫这个运动中，社会运动中呢，啊，被这个日本统治当局啊打压、起诉啊、入狱的，吼、哦，真济人啦，吼、哦。啊，我这写是几个人尔尔吼，啊，尾仔咱知影罗浩先生彰化人吼，啊，杨贵先生吼，啊，是台中吼，啊，杨贵先生伊日本时代有判刑吼，10几天尔尔，但是国民党来了后呢，伊写一个和平宣言吼，100几字吼。结果国民党给判12年，啊，抓去掠夺关吼，掠夺关吼。啊，杨贵先生留日本吼，伊、哦、是一个小说家吼，伊、哦、写一篇小说叫做《三报夫》吼、哦，咧人咧派报咧三报纸的吼，《三报夫》啊，着日本的一个奖吼，啊，真出名吼。哦啊，结果国民党来给判12年吼、哦，就倒乖乖出来了，所以伊这个文学作品吼、哦，都足少安尼吼。啊，尾仔伊伫台中东海附近
有设一个花园，吼、哦，伊是讲啊，无来靠即个农业，吼、哦，啊，开垦土地来建立台湾的文化，吼、哦，啊，到尾嘛，伫迄个所在过身啊咧，吼、哦，啊，偌好先生呢，伊是一个医生，吼、哦，啊，我那写小说写真济，吼、哦，伊底篇小说真济，吼、哦，所以即个台湾的领导者呢。有影真优秀啦吼，早期遮领导者非常优秀吼。啊，林友春先生是林献堂先生的一个弟仔，安尼讲是弟仔啦吼。啊，1934年有一个大雄展吼，因为我本身学建筑吼，啊建筑退休了后，我就开始画油画吼。啊，佮伊遮有一个 DM 吼。伫头前遐会当，逐个当退吼，这是我第11届吼，伫台北迄个孙文纪念馆吼办一个个展吼，啊，这有介绍我本人啦吼，啊，一个电话啥物吼，逐个若方便来使看吼。啊，台湾展就是讲1930年代吼，啊，遮个艺术家吼，啊是画家，若要出名。一定要参加日本的地展吼，啊，地展就是讲你的作品来送去东京，啊，伫东京受到日本的这评审委员的评审，啊了吼，啊你若得奖吼，啊你就出名起来安尼，啊，遮个艺术家呢，台湾艺术家里面讲，安尼毋对咧吼，咱台湾人的作品应该就来伫台湾受到评审。啊，这评审委员应该是由台湾人吼、哦、来评审就会使啦，毋免迄个吼、哦、日本人评审。啊，这就是台湾吼、哦、文化艺术迄个主体意识的即个表现啦吼、哦。啊，叫我几个名吼、哦，是写几个啊，佫真济啦吼、哦。啊，真即个出名就是廖继春、李就桥吼。哦颜水龙先生、李梅秋、杨三郎、陈定波吼，等等啊，真侪吼。啊，其中陈立奇呢，第一位吼，伊毋是创会啦吼，因为伊伫1931年就过身啦吼，啊，真无彩吼，过身的时阵是21岁尔尔吼，一个真优秀的画家吼。啊，即个廖继春、陈定波因遮人的图啊。目前伫国际的即个拍卖会吼，因咧图拢上亿个吼，啊，所以可见呢，台湾人伫迄个年代吼，三控年代，伊艺术就已经发展到相当的程度啊吼，真优秀的即个艺术家吼，所以1930年代会使讲是台湾文化艺术的即个黄金时代吼。啊，1941年，吼、哦，咱知影即个太平洋战争啊爆发啦，吼、哦，啊，日本即个轰炸即个珍珠港，吼、哦，啊，美国向日本宣战，吼、哦，啊，太平洋战争就1941年开始。啊，即、这个战争爆发了后呢，迄、那个年代台湾人，吼、哦，若家庭环境较好诶，拢去日本留学，吼、哦。含即马相共吼，有诶拢去美国留学吼、哦，啊，但是战争诶时阵呢，真侪台湾人呢，等日本转往中国诶华北，啊，是安怎转到中国华北去呢？因为日本伫华北呢，成立一个满洲国，啊，即、这个满洲国呢，需要足侪人才吼、哦，啊，所以台湾人吼、哦，差不多有4、5千个吼、哦。啊，转到即个华北去吼，啊，真侪拢是医生啦吼，去迄个所在吼。啊，但是去到中国了后呢，伊毋敢讲因是台湾人吼，啊，所以互相之间呢用白旗吼来做迄个台湾人的代号安尼吼。啊，即个袂当去日本留学的即个人呢，有诶都。无法度啊！哦，日本政府定调吼、哦，啊，去南洋作战，做军夫、做兵安尼吼，啊，结果呢，啊，死伫南洋诶，足侪吼，啊，无法度转来吼。哦
1945年，日本台湾战败，咱因为受到国民党的教育，拢讲哇，日本战败啊，毋知台湾也是战败国啊。台湾迄当时是日本的土地啊，是日本人啊，所以即马伫网络有一个少年的，有当时也甲写批讲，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阵因兜伫台湾互即个日本轰炸。你讲对啊毋对？台湾是日本的领土，来要日本啊轰炸你台湾，所以咱真济对家己的历史无了解所以直接我强调讲是台湾日本战败台湾嘛是战败，咱毋是国民党讲的，咱是战胜国，毋是所以伫中国遮个所谓的祖国牌呢，就借这机会回来台湾，想讲来接受台湾有一寡好处结果呢，两年后就是1947年的228大屠杀因为有这个大屠杀所以促成台湾人一个想法，就是讲，台湾应该变成做是一个独立的国家所以带动思想呢，伫这个时阵较开始这个以前并无迄个想法啦二礼拜牺牲的照迄个《George Kerr》这本册咧写是讲，差不多20000人左右啦但是真侪人我唔念啦比这个较侪因为迄当时乌白台所以也无虾米正确的统计啦唔知影台北市这人呢？当然要走路啊，像食雪红、药曲红，这共产党伊就走咱中国去，廖文杰啦、苏明啦、等等因这人，走去日本，但日本开始，这个伫日本的这个台湾独立运动，食雪红伊是一个女士啦，嘛是讲，虽然伊是台湾共产党但是会使讲是台湾女性内底一个真传奇的一个女性伊是生活真艰苦是本身是一个养女方卖来卖去当然养女无可能互伊读册啊所以我毋捌字虽然是毋捌字，有法度领导。台湾共产党到尾嘛送伊到莫斯科大学去读册安尼一个真传奇性的台湾女性啦这个廖文嘅先生伊是云林人因云林廖家嘛大家族廖家兄弟也真济这个廖家嘛真优秀有6个博士。有6个博士，拢是美国的博士廖文嘅本身，伊是读这个那时候是机械机械博士，美国的博士伊日本呢成立这个台湾临时政府做独立运动安尼所以蒋介石要甲掠国民党要甲掠，掠袂到诶人伫日本要安怎甲掠呢？掠廖文嘅兄弟啊。廖文杰因兄嫂，廖文杰因弟啦，总掠就对啦，因这个大家族呢，财产真多，财产总该没收，廖文杰兄弟啊，爱该判死刑，讲你要转来毋转来，那毋转来你这兄弟死刑来枪毙啊，所以各位想看卖，咱若是廖文杰的时阵咱要安怎决定？咱是为着咱兄弟的性命、财产，还是为着要争取独立建国？这个决定是真困难啦！到尾呢，廖文嘅决定转来转来了后，伊的兄哥小弟呢，但这个死刑变作无期徒刑，无期徒刑到尾关几冬给放出来了一部分的财产发现因啦，
啊，廖凤英呢，互伊去做迄个石门水库的库长吼，去管石门水库安尼吼。啊，即、这个真优秀的廖凤英先生吼，到尾嘛真郁卒啦吼，到尾无偌久过身吼。啊，苏炳先生也相共，苏炳先生是三芝的人吼，啊，嘛是留学日本啊，吼、哦，读即个政治经济学的吼。啊，即、这个转来要准备一寡武器，要刺杀蒋介石吼，啊，叫人发现吼，啊，走，国民党要给掠，爱、啊、着走呢，哎，要哪走呢？吼、哦，迄当时呢，台湾即、这个屏东迄边吼，出产金蕉足济吼，啊，外销去日本，啊，所以金蕉船吼，家人足济金蕉船吼，啊，这苏炳先生呢？啊，伊就装作伊是昆冈吼，咧摸迄个金蕉吼，金蕉拢较早迄个顶篮吼，装伫顶篮内底，我伊就摸迄，啊摸一下就摸咱船顶去咧吼，啊去到船顶了，伊就秘到船舱内底吼，啊迄个船驶到日本了，伊就跳船啊，啊跳船了呢，伊叫日本掠去，诶，讲你即个是偷渡啊！入境啊，啊，要给送登来台湾啊，我啊，拄啊美国，诶、啊，毋是，拄啊国民党即边呢，发一条公文互日本，讲即个人，署名要给通缉，诶、欸，我讲啊，安尼就是受到政治迫害，啊，所以伊走路啊，啊，所以因为安尼即张批呢，救着署名吼，日本互署名先生政治庇护，啊，所以伊就留到即马吼。啊，即马虽然倒来是台湾，诶，差不多90岁啊，吼，哎，90岁，93吼，啊，搁咧做独立运动，吼、哦，伊一生拢做独立运动，吼、哦，真无简单吼，值得咱真敬佩的一个吼、哦、先辈安尼，吼、哦，啊，1949年拄啊有提起吼，蒋介石的性质，伊是流亡，流亡倒来台湾，吼、哦，啊，所以。国民党还是蒋介石吼，伊有两重的性格啦吼。1945呢，伊是占领台湾吼；1949呢，伊是流亡台湾，所以本身有相同的性格吼。啊，伊流亡来台湾了后，伊来台湾的时阵是下野吼，是一个平民咯。啊，但是隔年1950年，伊讲伊要做总统啊，吼。啊，咱互因教育讲，伊是复行世事，吼、哦，历史是安尼写吼，伊要阁来世事啊，要阁做总统啊，爱着做总统啊，安尼吼，啊，伊做了后呢，开始50年代、60年代白色恐怖，吼、哦，开始掠人、杀人，啊，毋仅杀台湾人，吼、哦，伊中国人照杀安尼吼，啊，所以即杀无死的当然是。逐个噤声啦吼，毋敢讲话吼，啊，无就逃亡去海外吼。啊，1952吼，即、这个旧金山合约啊签字开始生效，啊生效了后呢，日本正式放弃对台湾的一切管理。啊，1950、60年代吼，真侪即个少年的台湾人嘛是去。美国去日本留学，啊，所以伫留学的迄个国家呢，开始重视台湾独立运动，吼、哦，啊，所以1956年上早的伫美国的台湾独立运动的组织，吼、哦，叫做 Formosans Free Formosa，吼、哦，啊，即五个成立的五个人呢，啊，一个是过身啊，吼、哦。啊，杨东杰医生吼，啊，倒来伫台湾啦吼，啊，剩诶啊，搁留伫美国吼，啊，1957年开始台湾诶地方选举吼，啊，有所谓诶五虎将，啊，即落咱较清楚啊吼，啊，五虎将内底有一方，一个柯世贤吼，家己柯世贤吼，啊，1964年啊，潘明明先生甲伊两个学生。胃定调啊，较食聪明吼，迄、哦那个
发表这个台湾人民自由宣言。啊，伫1960年代化工反攻大陆无望吼，这太头多呢，这袂使乌白化呢，啊，所以这三个人就抓起来吼，啊，抓起来了后就判刑啊，啊，但是潘明敏先生呢，唔敢甲判刑吼，伊是迄个美国迄边有一挂压力啦吼，啊，所以，吼，伫1970年代吼，啊，就世界性的这个台湾独立人民成立吼。啊，拄啊有提起蔡东先生家己吼，伊是主席啦吼。啊，迄、那个张灿龙先生副主席吼。啊，罗文雄先生即马伫台中吼，伊是组织部的吼。啊，陈良志即马倒来伫台北，伊是外交部的吼。啊，即剩的是我本人吼。啊，1970年呢，啊，潘明敏先生伊受到软禁吼。啊，禁软禁伫因兜袂使出来，啊，但是伊脱离台湾，啊，飞去甲瑞典，啊，受到监视软禁，啊，你要安那飞去瑞典，吼、哦，啊，所以平民心内嘛真巧咧吼、哦，人真巧，伊想一步，伊想啥物步呢？伊就开始吼，软禁有人监视吼，伊、哦、就讲好啊，我就将计就计安尼吼。伊拢徛伫因家的客厅的窗仔前吼，啊，互监视的人看，吼、哦，看看伊都有伫个啊，无走啊，吼、哦，啊，开始流喙酒，啊，流头毛，吼、哦，啊，无年久月深了，喝酒啊咧，吼、哦，啊，有一天呢，有一个美国的宣教师，吼、哦，我那喝酒的，吼、哦，啊，来个拜访，吼、哦，啊，来个拜访，当然是找。暗时啦，吼，啊来个拜访安尼吼，啊，隔天呢，换这个美国宣教师这个胡秋的徛在伊客厅的窗仔口，吼，啊，互监视的人看，讲，啊，潘明敏先生都还佫伫遐咧，吼，啊，真正的潘明敏呢，伊就选啊离开因家，吼，啊，就坐船去香港，吼，啊，但香港啊坐飞机飞去瑞典，吼。伊是安尼逃离开台湾啦吼，所以嘛真冒险啦吼，即掠着嘛是抬头咧吼。啊，即、這个刺枪案吼，拄拄有讲吼。啊，1971年，蒋介石甲伊个代表吼，互驱出联合国。啊，咱拢互教育讲，中华民国互驱出联合国。唔是啦，吼！即个联合国的国语文写得真清楚，吼，就是蒋介石及其代表，吼，驱出联合国，中华民国伊个联合国的籍，还佫是伫联合国内底，只不过伊名呢，由中华民国改做中华人民共和国，吼。拄拄开始我有讲，就是讲伊即个政府的名会当改，吼，但是中国。国家无改吼，啊，所以这个联合国内底还有中国的这个代表吼，啊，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安尼吼。啊，1975蒋介石死亡吼，啊，1977年啊，中国教会发表这个人权宣言，要求呢台湾变成做一个新佮独立的国家。啊，伊当时嘛真勇敢嘛吼，伊敢讲发独立吼。这嘛无简单吼，啊！1978年啊，蒋经国继续啊独裁统治台湾吼、哦。啊，咱知影1979年哇，嘛真济即个代志发生吼、哦，美利都事件啊，搁即个美国甲即个中华民国断交吼，啊，搁美国通过即个台湾关系法吼，即、哦这个国内法。啊，拄拄也有讲啦吼，即、这个美国的即个台湾关系法，将中华民国给叫做台湾统治当局吼，啊，所以这证明台湾毋是一个国家吼。啊，1986年啊，民进党啊突破党禁吼，成立党安尼吼，啊，八七呢即、这个
实施38年的戒严呢，啊戒毒吼，啊虽然是戒毒哦，嘛照样掠人安尼吼，啊89年郑南榕先生吼，啊自焚吼，啊1990年啊开始在伫美国、伫日本遮个从事台湾独立遮个人呢，开始倒来吼，都搬黄名单啊，倒来台湾吼。啊，真侪人倒来了，就开始啊，投入去中华民国的选举啦吼。啊，伫美国的时阵，台湾独立联盟伊即个党纲内底吼。第一条就是讲，要用一切的办法吼，要推翻国民党，要打倒国民党吼。啊，即马会当倒来台湾了，大家拢走入去国民党的体制内底啊，选举安尼吼，所以袂记讲因要推翻中华民国安尼吼。啊，1990年呢，啊，李登辉变成做中华民国的总统吼。啊，1991。有一个独台会吼，啊有一个100行动联盟吼，即咱知影啦吼，啊有外独会教师联盟，啊1996吼，李登辉是第一任的民选的中华民国的总统，吼，啊佫刷咧2000年，哇啊变个嘛是调中华民国的总统咧吼，啊伊嘛是要透过吼。正名来建国，伊就讲，中华民国个改造台湾共和国，啊，你都独立嘛咧，吼、哦，啊，其实即未通啦，吼、哦，毋是讲你改一个名，你就会当变成做一个独立、主权独立个国家，吼、哦，啊，所以毋然咧，吼、哦，啊，变个本身，所以拍落去乌罗，吼、哦，啊，目前啊，搁伫互关伫内底，吼、哦，所以咱袂当因为透过中华民国选举吼，有法当改变台湾的主权吼，无法当。啊，2006年吼，拄拄也有嘛有提起吼，林志升先生顶吼，有200多人吼，啊向美国政府啊提出告诉。啊，咱知影吼，要告一个政府，尤其是美国政府，你也有相当的理由吼，相当的把握呢，啊，无你免啊共告政府吼，啊，佮告政府，你啊请律师呢吼，啊，律师是摕美金的呢，吼，这毋是咧滚笑咧吼，啊，所以你也有相当的把握吼，啊，伊主要的论点呢，伊是讲，即个1945年战后吼，啊，根据即个旧金山合约。啊，美国呢，伫合约内底，伊是主要占领权国，吼、哦、，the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吼、哦，伊是主要占领权国，就是美国征服日本，伊占领日本，吼、哦，啊，所以台湾呢是受美国征服的，吼、哦，啊，所以应该是变作美国海外一个未合并的一个领土，啊，根据美国的宪法呢。一个未合并的领土的顶权的人，就是1945年吼，伫台湾遮台湾人啊，叫做本土台湾人啊，应该享受美国宪法保障之下的一个基本人权，吼、哦。遮人应该有，就是讲咱应该享有的美国宪法所保护的人权，包括吼，咱会当自由。啊，刷来刷去的自由吼，自由进出美国的自由安尼吼，所以这个论述呢，会使讲是自1945年以来呢，我想啊，上吼真正确的一个论述，有法度向美国法院吼啊告，啊经过法院的验证吼，所以证明这个论述是正确的吼。啊，经过3年吼、哦，美国的最高法院做出一个判决，吼、哦，啊，伊较咧讲吼，即、這个判决文内底主要是咧讲，啊，过去60几年来，台湾人呢，拢生活伫迄个政治联合内底，吼、哦，
啊，无一个一直任职的一个政府吼，即政府咱无个承认吼，啊，伫国际社会中呢，无有确定的地位吼，台湾伫国际的地位无确定，到底你是啥物物件无确定安尼吼，但是美国法院认为讲，啥物人对台湾会当实行即个主权呢？这是政治的问题吼，超过即个法院的管辖，啊，所以无法度对林志成先生顶吼即个案呢做出一个判决安尼，所以将即个案呢都搁置了吼，到遮都搁置落去安尼吼。啊，咱知影美国啊一直。美国一再讲吼，啊，台湾毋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吼，一直到即马，即个台湾驻 Kansas City 代表处的人去掠去，伊嘛是安尼讲啊。迄检察官讲，哎，你台湾毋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吼。所以咱知影吼，美国对台湾有管辖权吼。啊，即、这个管辖权伫美国国会的手内吼，所以台湾问题若要解决呢，我想吼，一定要透过美国的国会议员提案，美国国会有提案有动作呢，国务院较会有所行动啦吼。啊，所以咱知影咱努力的目标吼。应该爱向倒一个方向啦，吼、哦！啊，最近即个林志成先生啊，佫一个论述啦，吼、哦！伊是讲美国对台湾有管辖权，但是呢，台湾的所有权啊，佫伫日本天皇的手内，吼、哦！伊虽然是放弃对台湾一切管理，但是伊即个对领土的即、这个。主权所有权有完呢，啊，搁伫日本吼，即个天皇的手内安尼。所以，咱即马就是讲，虽然咱是叫做台湾民政府啦吼，但是我想吼，应该个看作是一个社会运动，一个运动型的一个组织吼，啊，咱。无应该讲，想讲啊，坐在办公室会当办公的，啊，佫毋是安尼吼。啊，所以各位就是讲，转去到原来的所在呢，爱继续将这论述呢，继续发扬，啊，继续讲互你身边的人了解吼。啊，即、这个论述若会当较侪人知影吼，比如讲。咱的人口，若有1%有5%的人知影吼，站出来，这就是一股真大的力量啦吼。啊，所以咱这个问题呢，要靠咱大家吼。啊，虽然咱办啊，即马第22届啦吼，嘛甲1000外个学员吼。啊，所以咱来继续啊努力安尼吼。啊。我想吼，我留差不多5分钟的时间吼，啊，大家来交流分享吼，看有啥物问题啊，要大家分享无安尼吼。
我想这个问题吼、哦，问了真好啦吼、哦。我嘛不是咧，家己咧想啊，答这个问题是欲安怎来处理吼、哦？因为咱即马大家哇，对选举安尼非常的热衷啦吼、哦。啊，咱若话讲，哎，咱莫去选，莫去选吼、哦，会个人玩呢？哇，你这民进党这人是创啥呢吼？莫去选安尼吼。哦所以咱应该是吼、哦，爱讲安那呢，来废除啦，废除选举，莫讲无要去选举，吼、哦。啊，你废除的时阵，即马就是讲，哎、欸，啊，咱无要去选举的时阵吼、哦，啊，变作国民党规碗捧伊咧，吼、哦，安尼对台湾是好还是唔好，吼、哦？但是我是咧想讲吼、哦，理论上啦，吼、哦。中华民国伊是一个流氓政府，伫台湾是违法占领台湾吼，咱无应该对中华民国合作，吼、哦，你著像印度迄个非合作迄个抵抗，咱无要甲承认吗？伊是一个非法的组织，一个政府尔尔，伊毋是整个台湾咧选总统啊，吼、哦。咱应该是个抵制这个选举啦吼，啊，但是这两难啦吼，确实两难，因为咱即马若甲朋友讲啊，你卖选举安怎安怎吼，好啊，人讲话你这歹人吼，会个人怨啦吼，啊，即马来讲选举无效吼，啊，这个选举应该停止，停止选举，那会当安尼来化啦吼，啊，只有，但是我是讲。台湾人应该是抵制选举，一直承认伊是无合法的，伊袂当代表咱啊，吼、哦。所以我想是安尼啦吼、哦。我真歹甲你回答讲到底应该爱安怎安尼吼。来这样，嘿。会啊，会动啊。啊，即马要禁止，就好开始禁止了，那个一直拖落。是啊，即马就是讲吼，即马台湾人的这个，像咱在座者吼，有觉醒的伤少，这个力量无起来。这力量我是咧是讲吼，咱的人口若一趴落啊，吼，有50万人徛出来，可能美国、日本伊就会考虑这个问题啊。现在无啊，也无声啊，大家点点啊，大家拢话选举啊，哦，伊是讲哎，恁台湾人都爱选举，互恁选举啊，吼、哦，伊爱保持现状，吼、哦，无要改变这個事实。啊，即卖要改变事实，就是咱台湾人爱觉醒起来，爱徛起来，这個、人愈济，就愈有力量啦，吼、哦，即卖就是安尼，好来。咱的迷思是，咱的迷思是国民党规碗捧嘛，哦，因为咱作烦恼嘛。你无去选，咱即摆上烦恼的是国民党规碗捧嘛。但是我的想法是讲，大家参考啦。民进党嘛是国民党啊，哦，这大家参考啊。民进党嘛是国民党啊，伊执政八年，甲国民党做的完全同款，伊有变本加厉，伊无改善啦。安尼来想，我毋知对毋对啦，但是安尼来想，可能咱较好做决定啦。无你无法度做决定啦，因为这算落，凡正啊蔡英文会调伊差。譬如讲，咱即摆有2000个人啊，2000个人乘以五多啊一万票啦，吼你一个人应讲五票嘛，你规家口嘛吼。啊蔡英文若拄啊输9000票，安尼咱怎啊自杀？因为咱一万票无去投啊。好、哦，无啦，这是放大来讨论这个逻辑啦。哦，所以咱困难伫遮啦。我的想法是安尼，我这两天嘛一直咧想啦。啊，所以讲，我感觉民进党嘛是国民党啦，所以咱即摆爱做的是赶紧甲因废除啦。
啊，其他至于你要不要投，当然有个人的意志啦。啊，有你的关心了，来安尼来想，可能会较袂遐艰苦啦。歹势。对啊，对啊，那咱停止选举当然上好啦吼。啊，因为你蔡英文啊是民进党嘛，一再讲中华民国就是台湾啊，吼、哦、啊，所以你选来选去嘛是中华民国的总统啊，啊，中华民国的体制继续伫台湾落去。就安尼对，啊，所以即摆咧讲两难，就是即个困难啦吼。虽然伊规样啊捧伊，哎、欸，但是你民进党调的时阵，无改变即个情形啊，咱的体制未改变啊，所以即摆真困难啊。所以到明年正月十四，我即票嘛唔知要安怎投啊，吼，我嘛是足困难的咧。是是，啊，你还有问题无？哎，对啦，啊，咱讲伊选举无效啦吼，伊袂当代表台湾人吼，但是伊伫台湾内底，伊就会当会当啊。伊讲台湾内底伊是总统啊，但是伊打出台湾就毋是啊啦。啊，所以问题就是啥？啊，伫国际上，就是国际国甲国的关系吼，就是离开台湾以外会当处理。啊！你台湾内底，你讲要叫伊安怎处理，嘛真困难啊！伊家己话讲，伊是中华民国总统啊，啊，无人捌伊讲什么是中华民国啊，吼、哦！我即间去克罗埃西亚旅行吼、哦，啊，当克罗埃西亚要入去罗马的时阵吼，诶、哦，护照都甲你查唔吼、哦，啊，当然我摕是车轮牌一本唔吼。哦啊，伊有一个表，全世界国家有一个表，国家什么名吼？伊国家190几个，伊嘛无讲，大家拢记条咧。我直直对对，对开波就无中华民国这个国家。欸，啊，但是咱摕这本呢，好佳在下骹有一个写台湾，啊，台湾有伫顶冠，是安那有伫顶冠呢？台湾毋是国家，但是台湾是一个独立关税区。吼、哦，独立关税区就是讲台湾甲其他国家发生贸易的时阵，就有这个关系，当订约就对了。所以有这台湾的名，但是无中华民国的名。所以你若摕一本护照，下骹无台湾的吼，会歹势，你可能袂当入去。吼、哦，所以有这个问题啦，吼、哦。啊，所以咱即马就是讲爱讲，咱知影，就是爱讲，吼、哦。啊，所以选举这真困难啦吼，我嘛唔知要安怎甲你回答安尼吼，阿姐。消息，好消息啦！哎、欸，那个林博士，林老师甲恁讲啦，讲咱即摆就为着这个代志要甲告，告美国国出面讲，在迄个5月20日选到的人，袂当互上职，因为咱唔是国家，所以你袂使调，你袂使去继续，这是一个好消息。对，啊，咱还未达到，对，还未达到，唔过向这个行，啊，佮在其中的变化，可能变化了咯。啊，你想？啊，那个咱国语前辈吼，啊，佮咱陈教授吼，咱他讲到咱这个中华民国，唔管是国民党、民进党。伊拢是属于国民党，毋是拢是属于中华民国，吼、哦、啊！这个流亡政府。但是我即摆考虑的这个问题是讲，咱今仔日，咱今仔日也要来遮这个一个上这个课，咱就是要向咱即摆目前咱的希望，
甲咱这个目标的进行嘛。但是即马难免之子的问题出现，就讲即马你要选举，你今仔日你若是共款是国民党，共款是一意孤行，直直向伊迄个方向直直行个时阵，都没有一点就是说停顿，好或是制衡，这对咱台湾人民来讲，这是一个真损害。好、哦，啊，咱的目标目前要不达成进程，是毋是咱会当有一种缓和？好、哦，这是我个人的看法啦。好、哦，那民进党伊即卖目前起，我相信伊的脚步唔敢一面倒直直出去。啊、哦，我是感觉咱人民，咱人民以后的生活，甲咱以后的目标，是毋是有法度继续伫咱在这个安尼慢慢啊直直发生起？因为咱一定要有一段时间啦，因为我才有看了解咱这个过程。1945年，到即卖目前50-60年啊，咱行足久的路程，吼、哦，在这个2006年哦，咱林志升哦，这个朴实啊，甲这个关键点扯出来啊，啊，这已经是几年啊，啊，咱敢有法度在这个短的时间，敢那宣布讲这个选举无效，会当予咱人民啊，会当卖讲有一个是讲意想不到的这种。我来讲是讲暴乱啦，暴乱这就是对咱这个人民来讲，这是一个真大的损害啦。哦，我的想法是安尼啦。啊，当然这嘛唔在对啦，因为今仔日到要来参加这个算讲这个班吼，当然是要过来更加了解咱要安那继续行路安尼。多谢多谢，我想我的想法是安尼啦吼，不管你选举安那选吼，反正我都无插啦。无要插啦，吼、哦！啊，你互你去选啦、啊。不管你是民进党调，国民党调，我无管你。我著照民政府即个物件，直直讲，直直咱做咱个，吼、哦！咱做咱个做到有一个程度，我是相信吼、哦，量变会当变做质变啦，吼、哦！量甲质个问题啦，吼、哦！咱个。量若到一个程度的时阵，就开始发展会足紧啦，吼、哦。比如讲，即个新闻情节若阁发落来，哇，我想即个速度会真紧，吼、哦。大家讲，即个新闻情有效啊，吼、哦，有美国政府有承认的啊，我会当去美国进出啦、啊，哇，即开始咧教了足紧啦，吼、哦。啊，所以咱卖管伊双股安那吼，咱做咱的，吼、哦。这是我的看法啦，吼！啊，今仔时间的关系，吼，可能大家嘛巴肚枵啊，吼！啊，咱今仔的这课到这来结束，吼！感谢大家。多谢起立，立正，行礼，请坐，准备楼卡。